白人奴隶，这是一个相对陌生的词。在公元1500年之后的200-300年里，大约有100万欧洲人、北美洲人被从家中、从海上遭遇北非海盗的掳掠，被带往北非的奴隶市场上出售。本书主人公托马斯·佩洛即是这100万名奴隶之一。年少的佩洛一心想要出海冒险，但是此次离家是历时23年的与故土分离和奴役生涯。佩洛除了经历了一般奴隶常见的监禁、严酷日常，还见证了摩洛哥苏丹穆莱伊斯马仪的宫廷生活。23年后，佩洛终于回到家乡，他也将自己的故事出版了出来。苏丹穆莱伊斯马仪是摩洛哥阿拉维王朝的第2位苏丹，在位于1672年至1727年，其在位55年，是摩洛哥所有苏丹中最长的。苏丹伊斯马仪通过恐怖的手段获取王权，并发誓要用恐怖统治来管理国家。他要求臣民绝对服从于他，并严格遵循他的礼仪。喜怒无常是他的特点之一，对稍有不合他心意的行为，都会被视为对他权威的蔑视，而遭到残酷的惩罚。他身边的侍从、廷臣，包括觐见的酋长，因此战战兢兢、小心翼翼，生怕触怒了苏丹。很多时候，苏丹当天身穿衣服的颜色表达了他的心情，绿色代表心情不错，黄色则表示他准备大开杀戒。苏丹对于他的臣民如此，对于白人奴隶的态度则更加轻蔑，只当是畜生使唤。对于营造他壮丽精美宫殿的奴隶来说，这里就是人间地狱。成年的男性白人奴隶们被统一关押在奴隶营地，这里充满了饥饿、瘟疫、伤残以及地上数不清的狮子和蟑螂，无时无刻不让这些来自欧洲的英国人、意大利人、西班牙人、丹麦人、德意志人痛不欲生。将近70%白人奴隶因此永远地留在了奴隶营的，死亡是他们最好的解脱。据说穆莱伊斯马仪的男性奴隶每天需要劳作15个小时，晚上也常被叫起来工作。女性奴隶更加悲惨，他们被拖入后宫，被迫皈依伊斯兰教，还要随时满足苏丹的性需求。摩洛哥并不是北非唯一一个把白人俘虏当作奴隶的地方。阿尔及尔、突尼斯和德黎波里的奴隶拍卖贸易也很繁荣，在这里，数千名俘虏要展示出最好的状态，以卖出最高的价钱。这些可怜的男人、女人和孩子来自欧洲各地，远至冰岛、希腊、瑞典和西班牙。许多人是在海上被臭名昭著的巴巴里海盗俘虏的，更多的人是在家乡遭遇突袭被掳走的。在大西洋海岸的塞拉，这个多风的港口，在布赖格赖格河河口北岸占据天堑，居高临下，易守难攻。塞拉海盗的出现完全是出于意外。1610年，西班牙国王腓力3世将100万住在西班牙的摩里斯科人驱逐出境，这是从异教徒手中夺取西班牙南部的在征服运动的最后一章。这些流亡群体中的奥尔纳乔斯人野蛮又独立，掠夺时毫无顾忌，天生的海盗基因。被驱逐出西班牙的山地据点后，这个由4000名男女组成的高傲族群把目光投向了塞拉入海口南岸荒废的拉巴特城，他们在这里建立了据点，命名为新塞拉。他们对西班牙深怀怨恨，誓要竭尽全力予以反击基督世界。为此，他们开始与来自阿尔及尔和突尼斯的海盗结盟。短短几年时间，数百名罪犯和亡命之徒，也包括一些欧洲人，开始在新塞拉聚集，以海盗的黑暗魔法训练奥尔纳乔斯人。这群塞拉海盗迅速掌握了横帆船技术，这使他们能够将进攻的范围扩大到北大西洋，并很快组建了一支拥有40艘船的船队。塞拉海盗在劫掠男人、女人和孩子方面大获成功，他们通过贩卖被俘获的基督徒变得异常富有和强大。1646年，英国议会派商人埃德蒙·卡森到阿尔及尔，尽可能多地买回英国奴隶。最初找到了大约750个奴隶，据说更多奴隶因为殴打或者折磨已改宗成土耳其人。经过漫长而艰难的讨价还价，卡森仍不得不为每个奴隶平均支付38英镑赎身。赎回女性奴隶的价钱更高，赎回伦敦的莎拉花了800英镑，赎回爱丁堡的爱丽丝花了1100英镑，
而赎回约尔的马力竟花了高达1392英镑，超过均价的36倍。这在当时是一笔巨款，伦敦店主的年平均收入也只有10英镑，即便是富有的商家，运气好的话，一年也只能挣40英镑。每个女奴的赎金都比大多数伦敦人一辈子的收入还要高，这也解释了为什么相比劫走货物，巴巴里海盗对虏获船员更感兴趣。1714年，英国女王安妮和摩洛哥苏丹穆莱·伊斯马仪签订了一份和平友好协议。根据协议条款，英国承诺向穆莱·伊斯马仪供应大量的瓷器、布料和12支梅花鹿。然而，因为女王的去世，礼物并没有及时送出，苏丹穆莱·伊斯马仪被这有意的怠慢激怒了，心中已有了撕毁协议的打算。与此同时，英国西南部的商人不知道苏丹已改变心意，也正准备着出海。时年11岁的托马斯·佩洛是一个聪明而富有进取精神的小伙子，他不喜欢学校的束缚，于是他想逃到海上冒险，跟随叔叔的弗朗西斯号将沙丁鱼运往位于意大利西北部海岸的热那亚。弗朗西斯号航线最凶险的一段就是直布罗陀海峡，这是塞拉、阿尔及尔、突尼斯和德黎波里海盗最爱的狩猎场，他们潜伏在隐秘的小海湾中，直到猎物进入伏击范围。托马斯·佩洛所在的弗朗西斯号就是在返程的时候被海盗捕获的。哈卡姆和梅迪努尼2位海盗指挥官清点俘虏，一共有52人，一行人被押往了塞拉。原本塞拉有南北2个奴隶市场，非常繁荣。但是苏丹穆莱·伊斯马仪上任后的第一件事就是关闭了市场。这么做不是出于仁慈，而是他需要这些奴隶为他服务，把他们全部占为己有。他们被关押在了塞拉的地下牢房，随后即将被送往摩洛哥苏丹的首都梅克内斯。临行出发时，托马斯·佩洛和同伴们被给予了相当不错的待遇。在拍卖前几天，身强体健的男人通常会得到异常慷慨的口粮，这样在被出售的那天，状态可能会看起来不错，可以卖个好价钱。奴隶商人们和蔬菜市场上小贩的套路如出一辙。看看这个男人多强壮啊！看看他的四肢，他什么活儿都能干。这是个多漂亮的男孩啊！毫无疑问，他的父母非常富有，会为他付一大笔赎金。大多数的奴隶商热衷于检查奴隶的牙齿，一口美好的、强健的牙齿能极大地抬高价钱。他们对牙齿感兴趣的逻辑很清晰，他们认为牙口不好，胃口就不好，胃口不好就不能劳动，不能劳动就没法上工，不能上工就没法挣钱。很快，托马斯·佩洛被带到了苏丹穆莱·伊斯马仪的面前。苏丹穆莱·伊斯马仪分配他去军械库工作，但是这份工作没有持续多久。佩洛被苏丹穆莱·伊斯马仪转送给了自己最喜爱的一个儿子穆莱·斯法。起初，穆莱·斯法对佩洛还算不错，并没有像其他奴隶一样殴打他，只是不停地劝说佩洛改宗成摩尔人。佩洛虽然年轻，但是对于基督的虔诚无比坚定。一段时间下来，穆莱·斯法磨光了他所有耐心。当佩洛再一次拒绝了他改宗的要求后，整整几个月，佩洛都被铁链锁在一个房间内，每日被棍棒暴虐的折磨，直到失去知觉。穆莱·斯法愤怒地说：“把你的手指向天空，成为摩尔人。”这个简单的手势，把手指指向天空，是基督徒奴隶同意叛教时唯一需要做的事情。对穆斯林而言，这个手势表明他们否认三位一体。经过数个月的虐待，年轻的佩洛终于受不了酷刑的折磨，屈服了，同意改宗。而迎接他的，则是更大的屈辱。改宗仪式要求他在大庭广众之下接受割礼，即割去包皮。心理上的创伤比身体上的更让佩洛感到痛苦。他无时无刻不在思念远在彭林的家人。苏丹穆莱·伊斯马仪听说这个倔强的白人奴隶改宗后，非常高兴，释放了他，并提议他去学校学习摩尔语。但佩洛的境况却并没有好转。穆莱斯法依旧在殴打这个白人奴隶，这激怒了苏丹穆莱伊斯马仪。穆莱斯法被召进了宫，带到近前，苏丹示意黑人护卫扭断了穆莱斯法的脖子。任何不服从苏丹穆莱伊斯马仪都有掉脑袋的风险，即使是他最喜爱的儿子也不例外。
穆莱斯法死后，年仅15岁的佩洛被交给了苏丹的朝臣。佩洛正被培养成宫廷侍从奴仆军团的一员，他们会每天与穆莱伊斯马仪接触。很快，佩洛因为能力出众被选为上尉，被要求清理皇帝花园的走道。机缘巧合下，被苏丹的一个宠妃哈利玛看中，他成了王妃寝殿大门的看门人。苏丹在梅克内斯期间共有4000多名妃嫔，至少有1200个子女。后宫纪律严明，除了苏丹和他的宦官，其他人都不能进入这座内宫禁殿。穆莱伊斯马仪自己也要遵照礼仪，进入后宫前要提前通传。佩洛学习了这些规定，他的职责就是阻止任何人在黄昏到黎明这段时间进入后宫。很快，在佩洛年满16岁后，穆莱伊斯马仪直接将他纳为己用。他有了独立的住所和充足的食物。不久，苏丹把800名奴隶们召集到一起，给他们每人发了一个妻子。苏丹喜欢为奴隶配对，而且觉得这是他的最大乐趣之一。在统治早期，穆莱伊斯马仪就有了繁殖奴隶的想法。他发现黑白混血儿是所有奴仆中最忠诚的，所以他常迫使他的白人奴隶和黑人女奴结婚，为他生育黑白混血的忠实家奴。1720年的某天，穆莱伊斯马仪宣布，他将派600名叛教者去守卫蒂姆纳城堡。那里发生了叛乱，佩洛非常高兴离开梅克内斯，一番跋涉。年仅16岁的佩洛掌管着300名叛教者同胞，驻守在了蒂姆纳，等待进一步的命令。有整整2个月的时间，佩洛和手下过着打猎消遣的生活，这是他在摩洛哥为数不多的惬意时光。等到第3个月命令到来，佩洛带领200人开拔前往马拉喀什。此时，他的妻子已经怀孕。几个叛乱的部落在阿特拉斯山中，士兵们被迫在寒冷潮湿的森林中行军。到达敌军城堡下时，已经饥饿交困。大多数士兵此时只想返回温暖的蒂姆纳城堡，但军队中的工兵改变了被动局面，在火枪骑射的掩护下，他们悄悄溜到城墙脚下，挖了整整3天，终于挖到了地基，埋下了炸药。一声巨响后，城墙被炸开一个巨大的缺口，佩洛和他的士兵得以杀入城中。所有的男人都死在了刀剑下，所有的女人和孩子都被当作战利品带回梅克内斯。1719年秋，在梅克内斯的哈菲尔德领事将一份幸存者名单送到伦敦，希望他能激起大家再次争取释放奴隶的动力。名单传回到了彭林，佩洛的名字旁边写着所有被浮水手的父母最害怕看到的几个字，转化为摩尔人。儿子叛教的消息不啻晴天霹雳，让人无法承受。多年以来，英国政府或派出探险家，或派出牧师，或派出军人出使摩洛哥，用金钱、礼物、军火、外交手段换回一部分奴隶，但叛教者永远不在英国政府的考虑范围之内。即使他们是在毒打下坡叛教的，叛教者的数量远比关押在奴隶营场的人数多得多，但是他们并未得到牧师们甚至是亲人们的同情，只当他们是一群意志不坚定、没有通过主考验的肮脏臭虫，任由他们自生自灭。1720年9月，梅克内斯奴隶营场的奴隶们迎来了希望。英国议会任命了使团，领导者为海军准将查尔斯·斯图尔特，他是个行事稳重的海军将领，是前往摩洛哥议和的最佳人选。他首先拜访了位于德土安的苏丹宠臣哈迈特帕夏，他是少数几个能促成斯图尔特宫廷之行的人。斯图尔特受到了帕夏的热情接待，表示出议和的极大诚意。哈迈特帕夏同意谈判，并在几天内送来了草案。只是附件说道，所有的条款必须由国王亲笔签字。这花费了6个多月。拿到签署好的协议后，斯图尔特终于踏上了前往梅克内斯的路途。他意识到在德土安耽搁的时间太久了，但他信心百倍，相信英国奴隶终将被释放。一名信使被派往梅克内斯，通知苏丹斯图尔特准将这行人即将到来。经过3周的长路跋涉，使团一行终于到达了梅克内斯城。斯图尔特准将在苏丹华丽的宫殿内受到了隆重的款待，献上国王的书信和礼物后，大使要求苏丹签署在德土安起草的协议。穆莱伊斯马仪回复说没有这个必要，因为他的口头承诺和签字一样有效。
但当斯图尔特坚持如此时，苏丹同意了。此时，托马斯·佩洛被召回宫廷充当翻译。这位远道而来的英国大使让他看到了自由的希望。在参观完苏丹精美的宫殿后，大使开始尽其所能地贿赂苏丹身边的每一位亲近之人。他想加快释放奴隶的进程，但是苏丹对于释放英国奴隶一事绝口不提，理由是马上要进行的斋月。其实，苏丹一直在考虑如何释放英国奴隶的事宜。当他在朝堂上宣布要释放英国奴隶时，消息传开，引起了西班牙奴隶的不满。他们上书苏丹不要这么做，苏丹竟然同意了。斯图尔特准将被这种无赖行径气疯了。此时礼物已全部送出，无奈之下，斯图尔特准将询问朝臣摩西的意见。他建议斯图尔特准将走夫人路线，请苏丹最宠爱的妃子乌莫莱兹从中斡旋。宠妃答应帮忙，苏丹的态度发生了转变，最终同意释放。这些绝望的奴隶终于迎来了希望，即将踏上返回家乡的船。托马斯·佩洛对斯图尔特准将没有协商他的释放事宜深感失望。尽管这里有他的妻女，但他仍极度厌恶这片动乱的土地，前所未有地想回到彭林。现在他知道，如果他想和彭林的家人团聚，唯一的选择就是逃亡。但从木莱·伊斯马伊眼皮底下逃走是件极度危险的事情。托马斯·佩洛知道，任何尝试逃跑都有巨大的风险。他还清楚，除了这些危险，他还要抛下现在已拥有的这些特权。更加让他不舍的是，他再也不能见到他的妻子和女儿了。但是他太渴望逃离摩洛哥了。他觉得自由的机会不管多么遥不可及，比其他任何事情都重要。1727年3月22日，苏丹木莱·伊斯马仪最终去世了，由他的儿子艾哈迈德·达哈比接任。由此引发了新一轮的权力争夺，给摩洛哥带来了动乱。此时佩洛已经23岁，他加入了梅克内斯的王位争夺战。摩洛哥的内战血腥且残忍，佩洛受了伤。新苏丹艾哈迈德·达哈比在杀死自己的弟弟取得胜利的4天后，戏剧性地也死去了。由穆莱·伊斯马仪的另一个儿子穆莱·阿卜杜拉即位。养伤期间，信使告诉佩洛，他的妻子和女儿最近都离世了。佩洛悲痛欲绝，却无可奈何。摩洛哥的动乱并没有因为新苏丹即位而平息下来，叛乱此起彼伏。佩洛曾想乘乱逃出摩洛哥，不过他被迫卷入了第2场战争，经历了尸山血海的几个月，佩洛再次受伤。然而他的厄运远没有结束。1731年秋，苏丹命令佩洛参加远征军，前往非洲西海岸的几内亚。此时他27岁，这个命令让他懊恼不已，担心自己的安全。但是远征一样给了他逃跑的希望，那里有法国人的据点。可惜逃跑的机会并不存在。这次远征，摩尔人大获全胜，斩获了大量的战利品和奴隶。1737年春一个没有月亮的夜晚，托马斯·佩洛溜出了梅克内斯的营房，开始了他的逃亡之路。这一年，佩洛33岁，他害怕再次卷入战争，经历了妻女的离世，这片土地上已经没有什么值得他留恋的了。此时，他决定为自由奋力一搏。一路上，他伪装成医生，在各部落行医，这解决了他的吃饭问题。在他即将要到达大西洋沿岸时，遭到了强盗的袭击，几乎命悬一线。当他从昏迷中醒来时，强盗已经散去。他挣扎着为自己包扎伤口，并到达了威尔拉迪亚。在那里，佩洛非常幸运地遇到了来自都柏林的托宾船长。佩洛向船长诉说了自己长达23年的奴隶生活。船长听完大受感动，决定冒着生命危险带佩洛一起离开。船长对他说：“你最终遇到了一个基督徒，我会帮助你的。”佩洛激动极了，23年的梦终于就要实现了。1738年7月10日，托宾船长起锚出海。7月21日，到达了直布罗陀海峡入海口的斯帕特尔角，那里有英国驻军。在那里，佩洛受到了热切的欢迎。大家都对这个穿着摩尔长袍、留着大胡子、皮肤黝黑，却操着一口流利英语的人感到好奇，因为他看起来更像是摩尔人，而不是英国人。不久，佩洛搭上了另一艘名为幼发拉底河号的船，前往伦敦。
经历了23年的奴役生活后，佩洛终于回家了。佩洛返回英国，并不标志着白奴贸易的结束，欧洲人和美国人仍源源不断地被俘虏，直到1757年新苏丹西迪即位，陆续与各受害国签订合约，这种局面才得到遏制。长久的和平时期让盛极一时的塞拉海盗逐渐衰落，直到苏丹1790年去世。继任者穆莱苏丹对海盗的态度更友好，他想重新启用这些海盗为他掳掠奴隶，回到躺着勒索赎金的快乐日子。然而事与愿违，从18世纪60年代开始，英国开始了工业革命，国力蒸蒸日上，属于英国人的时代来临了。大英帝国的强大海军应运而生。1816年夏，来自康沃尔郡的佩洛家族即将对北非的奴隶贸易进行可怕的报复。一支由英国政派出的强大舰队驶向了地中海，领导这支舰队的爱德华·帕柳中将是托马斯·佩洛同家族的旁系后代。帕柳中将率领的舰队在1816年8月末到达了阿尔及尔的海湾，迫留给总督奥马尔1个小时的时间考虑，让他无条件投降，释放他的奴隶，而且永远停止欧洲俘虏贸易。总督没有回复，帕柳宣布开战。一番血战，英国舰队的强大火力最终摧毁了整个阿尔及尔。第二天，总督巡视了变成一片废墟的城市，知道无力再战，选择了无条件投降。在地下洞穴中的奴隶们不敢相信他们的苦难终于结束了。此时看守已经逃跑，他们奔向海边，跪倒在地，喜极而泣，发自内心的高声呼喊：“英国海军万岁！”帕柳一战成功，不久，突尼斯、的黎波里和摩洛哥也废除奴隶制，珀柳的名字传遍整个欧洲。